瑟曾说，老兵不死，只是逐渐凋零。为了守护这块土地，成千上万的国军前辈，不论是捐躯沙场成人取义，舍己救人成就大爱，或是埋首山林献身建设，一篇篇可歌可泣的故事流传在天地之间。从台澎金马各地所设立的纪念碑、友邦军人的足迹、战役纪念或是军事建筑遗址中，再再都可以感受到军魂不灭的英灵继续守护着他们挚爱的家园。我们制作小组上山下海穿越时空，就是为了找寻这些珍贵的军史记忆，让我们与前辈袍泽那一脉相承的革命情谊更加紧密链接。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方能柔，军史探究系列总算轮到我来主持啦。这一回来到的是台湾头，也就是基隆。你知道这里是哪里吗？看到我身边的华表，这里可不是故宫博物院哦，这里是中山高速公路的起点，也是大多数人来到基隆的第一印象。基隆旧名基隆，位于台湾北部，三面环山，仅北面一处有少量平原迎向大海，即为深水古湾的基隆港。港湾深入市区，水面宽阔，集商港、军港、渔港于一身，是进入北台湾门户。明朝末年，日人丰臣秀吉获悉基隆蕴藏硫磺，想要出兵并吞台湾，中途遇台风而返，却为基隆一连串的兵连祸劫展开序幕。1626年，西班牙远征队在和平岛登陆，使基隆受到侵略的开端。1642年，荷兰人攻占和平岛后，1668年，政经派军讨伐荷兰人，荷兰人兵败，临去之前曾在岩洞内刻字留念，后来被称为番字洞。清代中期开始，基隆的发展变得极为迅速，主要与其矿产有密切关系。基隆河流域不但产出砂金，且蕴藏有丰富的优质煤矿。1875年，清廷将从前一直沿用的基隆名称改为基隆，以取其基地昌隆的吉祥意义。1895年，基隆积极筹划主港工程，此后基隆市的经贸地位变得日益重要。1916年，基隆港的贸易额已超过淡水，甚至一度超越高雄港，而成为台湾最主要的商港。基隆港在基隆市政府及海军的共同合作下，营运业务蒸蒸日上，港埠设施日趋完善，成为北台湾重要的商务与军用港口，也形塑了海港特有的文化景观与特色，其中当然也流传了许多军史故事。基隆是个有山有海的港都，到处都可以闻到大海咸咸的味道，这就是基隆给旅客最有海港特色的欢迎。我现在在市区附近的中正山，这里有很多厨艺的军备武器，我们一起来看看吧。义正公园位于基隆中正山，这个临近基隆闹区旁的高地，也是清代设置炮台的要塞地带。园区的陈列品以海军装备居多，比较特别的有海军舰艇主桅杆与5寸炮、陆军的自由女神飞弹、M48A3 战车与空军 F124 新式战机。而最大的亮点就是阿姆斯托朗8寸炮，这门大炮经考证确认为清代制造的现存古物，可惜现在正在修护中，我们无法一窥全貌。近几年来，随着视听开放与全民国防教育的普及，军事不再只是肩背上挂接者的本职学能，也可以是一般国民都能了解的公众知识。军事风情结合当地特色，一兼两顾，是丰富的旅游规划。闲暇时不妨来这里享受海风吹拂，也来看看这些曾经为捍卫国家立下汗马功劳的武装英雄。
军史探究系列曾经带着大家走访了许多炮台，像是旗津的旗后炮台、澎湖的金龟头炮台等等，透过镜头让大家感受这些大炮当年雄震天险、威风凛凛的模样。基隆是个打过仗的地方，这些雄震天险的炮台正是承载了城市的战争回忆。基隆地处北海岸，自古以来也是兵家必争之地，在清廷以及后来日治时期，为了军事目的都广建防御工事，一座座曾经威震八方的炮台遗址，正说明基隆地理位置的特殊性。棱镕现在走访的大五轮炮台气势恢宏，已列入国家二级古迹。大五轮山地势险要，担任测防任务的大五轮炮台一直是扼守基隆要塞重地西侧的战略据点，是清代为对抗英法联军来犯而设置。在当年的中法之战中，炮台曾发挥神准的战力，击败敌军。而今炮台模样为日治时期整建所成，是为了日俄战争防御基隆所建，为基隆要塞十大炮台之一。今天我们特地请到基隆文化资产守护员队长庄耀辉先生为我们做专业的解说。只是老天不帮忙，这几日冬雨绵绵，视线不佳，取景困难，不过倒也平添了几分历史沧桑的朦胧美感。我现在指的这个地方呢，就是它的零件的配件库、那三个很做得很漂亮的叫七喜掩蔽部，三间呢大小不一样，是。那这个工法呢非常细腻哦。庄先生说，这种细腻的建筑工法称之为因细砌法，砖头需一横一直摆放，颜色也需深浅交错。这样的结构若遇敌机来袭，驾驶员会看不清楚，有点现代数位图案的概念。整体看来，砖头的设计有棱有角，有坚固美观。另外，为防湿气过重，也开设摸形通风口。据说这种通风口还可以防蛇进入呢。在零件配件库垂直拐弯处，就是弹药工厂了。过来这个区域呢，就是火工作业区。那为什么要有火工作业区呢？以前的弹药啊，一定自己要组装，剂量要多少？然后再来是炸药，天是炸药，密封起来。1911年呢，就把它改为屯营，屯营就是驻防在这边的。所以说我们有看到，这个就是它的床角。床褥是这样铺的，就变成营舍的地方。它的脚在这边。是。当然，一个炮台基地除了这些，还要有蓄水池、避弹壕、营舍、弹药库、观测台等等。而最重要的就是炮台本身。这个地方呢，就是它的炮座。炮座。那这个有9公分的四射炮。那它有120度啊，这个炮呢可以引过来。它有预设的瞄准口。我们大五轮炮台跟四角形炮台是日本时代10个里面呢有2个陆防炮台。为什么要有陆防？因为他攻打台湾的时候不敢直接从基隆港进来，那他怎么样？他用迂回的，迂回的战士，从我们现在合适的沿寮呢登陆，然后从后面打。那当时清朝的炮呢没有办法回旋，所以说我们就很遭殃。他是从后面攻击我们前面，我们的炮只能往前，不能往后。所以说呢，没有半天就被他攻打下来，基隆很惨哦。回旋的话，要在杠子寮炮台跟木山炮台，那是28公分的榴弹炮，榴弹炮它才可以360度，我们这个只有120度而已。大五是平埔族语“山猪”的意思，轮是聚集的山坡，正是所谓的猪哥窟。整区坐落在蓊郁的森林里，规模宏大，但诚如庄先生所说，这里的炮只能转120度，且只可向前，无法向后。
于是他接着带我们来到具360度回旋的杠子寮炮台。现在呢，我们来到了杠子寮炮台。刚刚呢，听过老师的介绍，老师说呢，这边呢是台湾本岛呢最大的一个炮台，也是保存最好的一个炮台。所以呢，现在老师，我们来到这边。这个看起来好像跟炮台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请问这个建筑它以前是做什么的？哇，这个才重要，才最漂亮，也是台湾的唯一哦，就是澎湖也没有唯一的一个。那是什么呢？因为你刚刚是一定是开车来嘛，对不对？那以前没有车怎么办？就是骑马啊，骑马。那骑马来了以后呢，它还分哦，你看呢，还分大口、小口，是很特殊。对，以前我们建筑不是说要平衡吗？要两个刚好吗？不是哦，因为在军方的话是有分阶级的，所以说你看这个大的呢，就是给长官用的，阶级比较高的长官就是最大的。台长的马哈，只能放在这小边的这边，所以这里就是马厩。好，马呢已经换好了以后呢，安放好了以后呢，来这边就是监守卫舍、管理岗哨的地方。杠子寮炮台位于基隆市信义区与中正区交界处，海拔约150公尺。杠子一词取自于凯达格兰族语“陷阱”的意思，寮字是汉人加上去的，意思是人们群居之处，占地近5公顷，固守八斗子与基隆港北方海域及瑞芳方向之陆路。根据学者的考证，它建于日治时代初期，到了台湾光复后，国军接收这里作为保障基隆安全之用，直到10多年前才废弃不用。杠子寮炮台依杠子寮山的地形蜿蜒而建，棱镑现在的位置在第一区，有刚刚提到的坚守卫舍、伙房、洗浴区、储水区、厕所等等。顺着山坡离开第一区，进入第二区，因 S 型大弯路，回头一望，第一区完全消失了。此区的左侧是配件料库房，右边是火工作业区，是火药生产线，有最标准的40公尺长、6公尺宽的规格，火药制成相当繁复。庄先生解释得很详细，但我们只能凭空想象。再转一个弯，来到最后的炮台区。老师，我们现在就是来到这边是第三区，是炮台区嘛？对。那请问老师，就是这边跟我们刚刚在看到那个大鲁伦炮台那边，它有什么样的差异呢？好，我们这个炮座区呢，跟刚刚的不一样。是。这里的炮呢，就是完完全全由日本制造的。是。那它叫28公分的榴弹炮。所谓榴弹炮就是过山炮。刚刚我们大武人那个是平射炮，也就是说它如果前面有山啊，有阻碍的话，它就没有办法射过去。但是这种炮呢，它可以360度，每一个点都可以，对，它可以转。然后呢，它是不怕山阻隔，它是可以过山的，所以说它有一个名称又叫过山炮。它当时是全台火力最大的，这里一共有6门炮，就放在这边，都是威力非常强大的。节目介绍的这两座炮台，一个在西，一个在东，一个是山防，一个是海防。其实基隆有不少古大炮，历经了清代与日治时期，而这两个时期因建炮台的思维逻辑不相同，所以炮台的位置也差异很大。那清朝呢，它的思维呢是比较仁慈的，也就是说，我的防线你进来，但是你不要有作为，我就不会赶你。那就是以人不犯我，我不犯人，就比较仁慈的这个方式。也因此，清朝时期所建的炮台大都沿着内陆海港边，像是狮球岭炮台、二峡湾炮台、仙洞岩炮台以及射寮炮台。那日本的思维就不一样了，这是我的国土，只要你一踏到我的视线里面，我一定封锁你。庄先生指出，日治时期由于他们企图在外海就能阻绝外敌入侵，
炮台多位在北面沿海山上，著名的有杠子寮炮台、重修社寮炮台、白米瓮炮台、木山炮台以及大五轮炮台，它们都面向海洋，一字排开。刚刚听完了老师的解说，现在我们来到的是三军总医院基隆分院。我们可不是来这里挂号看医生的哦，而是这里有一间科荣医学馆，为的就是纪念在九二海战中壮烈牺牲的沱江军舰医官陈科荣烈士。民国47年发生的九二海战，粉碎了中共以武力封锁台海、阻断我海上交通线的图谋，确保日后各项运补计划顺利执行。这场海战中，海军官兵临阵当先，奋勇作战，人人负伤不退。最让后世所传颂的，就是沱江舰医官陈科荣中尉。当战斗最猛烈之时，他正在官厅抢救伤患，不久自己也下半身中弹，因流血过多而殉职。但在生死一线间，仍用最后力气叮咛其他受伤弟兄，纱布不要包反了。他将军医的职责发挥得淋漓尽致，令人动容。我们在军史探究旧城光影的节目中，也曾经在左营军区里的海军忠烈将士纪念塔寻找到陈烈士的姓名。海军司令部在民国103年出版的《江海岁月》专书中，记载了当年任职沱江军舰的轮机员回顾一段不为人知的故事。他说，在沱江舰后来拖回马公修理的期间，有天接到了一封信，收件人就是陈科荣医官。部长说人都走了，就退回去吧。舰长说这封信是用航空信封寄来的，可能有什么大事，我们还是看看吧。舰长看完之后一言不发地拿给了副长，副长看了之后也不说话，把信拿给我。信是陈医官原本要参加集团结婚的未婚妻所写的，日期是9月2日，也就是医官殉国的那天。未婚妻梦见陈医官站在房间门口，看起来很疲倦。他来信请陈医官要多休息，尤其是为了肚子里的宝宝，更要多加珍重。听完这段故事，您是否有许多感触呢？虽然当年国军保家卫国、牺牲奉献的斑斑血泪已走进了历史，但如今我们所享有的政治民主与经济繁荣，正是多年来一代接一代坚守在第一线的三军将士负重前行的果实。岁月的旅痕，坚实的建筑，特殊景观营造出军史的迷人风采。徜徉期间感受军事古迹散发的独特风情，让人心中荡漾着寻幽访胜的无限快意。接下来还有什么精彩的行程呢？下周请准时收看，拜拜。